落水卷花寻踪去，金色萤华覆云中。千屋粉黛独揽月，空门倒走十二宫。小哥哥，你不会忘记我呢，对吧？不会忘。什么都不会忘。是什么让你不忘不忘？是这一路上的所有触摸。李星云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一辈人有一辈人要做的事，所以是个李兄，小哥哥，星云，去做你要做的事吧。无论为了什么。